顶就是安顶，要慢慢走出来，走过去内底起去，加那个，走去对个对，再来就前面一个白背照过，即摆咧，咱把时间清理好，咱老师，都报1声而已注意听哦，这看看苗，反正奖品的，
呀，这去就是渔获拍卖官哦，我让小朋友认识一下，渔获拍卖官叫做跳蚤啊，跳蚤啊，这个小朋友很有精神，但是呢，我没有奖品的，那个他有奖品哦，我已经没有奖品了啊，好，扁家我们挺足的，哦，这边都是停那个船哦，很挺足的。叫咩啊？停牌啊，那叫做牌啊港，啊，那边停牌啊，那边市那边啊，停牌啊港，我们整个主法，我当另外，主法，掠金啊，掠草沙肠啊啦，掠红鱼啊，卫生啊，就是伫遐隔壁，不管是船啊，还是牌啊，若要处理讨海的，拢会经过这间红厝海关，你爱报关。若无报关就是走私，爱报关，这个就是安尼暗巡，海巡署的暗巡，咱爱来遮办讲我要出海啊，我要回来啊，我爱签名，好，2个奖品都送完了，已经没有奖品了，没有奖品了，要紧，但是后边要做精彩的，我们可以追加我来再处理，船啊牌啊再处理，我来报关，OK，有看到无？现在开始，慢慢，车风停伫遮，足侪人伫遮准备要拍死啊，要半点钟哦，要半点钟，即摆日头咧落足紧的，现在就暗嘛，要半点钟的遐就规个拢计摄影机啊，透光，足大机的，大家拢伫遐占位啊，等要翕死啊，靠个人用迄手机咧翕死啊 ，OK 啊，遮就是咱船仔要加油的所在，黄色、黑黄相间的，那就是咧加油的，船仔咧加油的，咱爸爸要做遐足辛苦，加油加冰拢爱去高雄，哈马星，红太来嘛爱做遐味，足辛苦的。今天这2只，有人知道他们要干嘛吗？保养。对，保养。但是上去这个动作有一个专有名词，随便乱讲，搞不好就弄中了。上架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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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个要油漆啦，要保养啦，还是要修理，保养。OK， 感谢你的捧场，边仔遮呢，就是因咧放个网啊。
变敌玩，哈哈哈哈。最后，我们定夏老师的这一首。那边有水，小朋友可以去玩沙，但是要注意安全。我们那有唯一的沙放在那个地方。在哪里哟？在那里，那个方向。那栋大楼，那栋像有风筝。没有，可以放在那个地方。那边有沙滩，小朋友可以去那边玩。有可以玩水，但是要注意安全。有机会的话再来，欢迎大家来鹅阿寮来玩。请举高你的双手，鹅阿寮是紫观的第一个地方。鹅阿寮，紫观有鹅阿寮鹅阿寮在紫观。很好的发展舞台，帮助他们学习更多的才艺。麻烦呢，有愿意捐助的好朋友们，我们这次很有名的渔村小摇滚，所以你们愿意留下来可以听听看，年轻人非常喜欢的一个团体。你们愿意帮助这些孩子，当然我们在舞台上你这管哦，爱注意哦。如果你愿意帮助他们，底下呢，在我的左手边，上半句和半段都是孩子们的创作。如果你愿意帮助他们，找我们的工作人员，帮你的爱心，捐。